以为就能过了老子这关，不好了，有个毛脸和尚闯进来了。 来者何人，敢来此处扰我清修？嗯，又是只猴子。施主，不如放下棍棒，也同我学点佛法，如何？ 说的那个天，快走！快走！快走！小猴子，你听懂了这儿的妖精了？再往前走，可要万万小心。小猴子，来这边。 这儿，看这儿。小神是黑风山的土地，在此候你多时了。丞相，哎，再往前走。 就是观音禅院，当年也是香火鼎盛啊。咦，这可惜，哎，那场大火哟。后来啊，这禅院又被重建了，哎，可人心若是烧没了，修好一座破庙。 Yeah.
心惊动了那条大狗。后院内似是黑风怪的道友，自称灵虚子，以你现在的道行，恐怕走了。小猴子快逃，还来得及。你若进了这道门，便回不了头了。Thank you.
小结石，你我相识一场也是难得，不如再帮我一回，将猴头留下，我好与师父交差。
就这么迟啊？东西放下，赶紧回去下崽儿，下回再做。掌握了大王练功的进度，老子亲自把你的傻儿子洗干净送进去。你老八送没来，你这拐子脸的小和尚哪儿冒出来的？管他娘的，老子先尝两口。
一副痨病鬼模样，莫不是也中了虫毒？这谷内生有一种异虫，名禽狼，生食其卵，可功力大增。只是那幼虫一旦孵化，便将五脏六腑啃食殆尽，空留一具不死的躯壳。我这些师兄师弟，个个都不信邪。贪功冒进，见着便吃，如今多半药事无一了。小居士，你若有心，便带我了结他们。同门一场，我下不去手。道门宝地容不下和尚。
和尚，早入相思湖，入我玄门。正是他，这般妖物鬼状异形，我得带回馆内好生琢磨一番。小居士，你我相识一场也是难得，不如再帮我一回，将猴头留下，我好与师父交差。开心换头，铁马跳线，飞升的头粉血石再好不过。这些凡夫俗子不自量力，
此番下场都是咎由自取。你不一样，这天地间的毒物轻易要不了你的性命，这东西好生收着，善加运用，妙处无穷。快去救他吧，困在那里想必生不如死。从小看他长大，我下不去手。Thank you.
今朝有酒，前世已非。走走走，别碍着我喝闷酒。看你那副痨病鬼的模样，爷爷甩两钩子你就死了，留着性命不好吗？你别在这里晃荡啊，要是碰坏了老子的酒坛，你好看。回来！
不是